假如蛋仔的音效可以自定义，兄弟们，你们注意过蛋仔的音效没？比如跳跃的音效，还有走路的音效，听到了吧？蛋仔的每个动作都会伴随着音效。那如果我告诉你，这个音效可以自定义呢？比如我把吃瓜的音效改成，把跳跃的音效改成，怎么样？我每跳一下就会发出大声音，是不是非常可爱？没错啊，兄弟们，辉哥我拜顶级程序大师为师，刻苦钻研了3天3夜，终于挖掘出蛋仔的底层代码，拥有了改变音效的能力。今天咱们就利用这个能力整蛊一下其他的蛋仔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开整。我瞅瞅先整蛊谁呢？哟，哟呵，现在煎蛋这么猖狂的吗？逮谁创谁。逮谁创谁。有了，来，我把创人的音效改成这个。啥玩意？什么声音这么吵？好家伙，这人的音效咋变成这动静了？而且关音效静音也没有，服了，这也太吵了，我再也不赖这里了。哎呀，没想到简单改变一下抓人的音效，就能让煎蛋改邪归正。兄弟们，这个抓取的音效大家应该不陌生吧？那我们要是把抓的音效改成，你们说会有什么效果呢？你们蛋贩子又在公然偷蛋，现在我们要逮捕你们！什么东西啊？这蛋贩子不会拉到我头上了吧？救命呀，浪哥！你快看我头上有没有啊？我都闻着味儿了。嘿嘿，这可是你自己撒手的，那我们就先走了。溜了。奇怪，这头上也没什么东西啊。哎呦啊，这也太有意思了！接下来再改点啥呢？哎，对了，蛋仔的语音天天重复，都有点听腻了。我们来换一下，首先把金币改成漫步，然后把改成，这样咱们走在路上是不是更可爱啦？对。第二，小紫，你们这是要去哪儿呀？退游，我们要退游啊！咱就说这好端端的，你们为啥要退游呀？别提了，今天我上线却发现蛋仔的语音暴变了。我平常乖巧可爱的小蛋仔，竟然会发出奇怪的笑声，这声音一点也不可爱。让我知道是谁干的，非得逮到他屁股开花。啊，这好家伙啊，还有这种事儿呢！我去帮你们问问管理员。快走！我看兄弟，你在这干啥呢？救命啊，辉哥！我的蛋仔派对好像中病毒了，蛋仔经常自言自语，还会发出诡异的笑声。不瞒你说，我看兄弟，这些音效都是我换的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好玩？辉哥，你要不要看一下你身后？好你个辉哥，果然是你搞的鬼！哎月，你们怎么来了？你们听我狡辩呀！少废话，让你搞恶作剧。不是，你们不用连着我也一起打吧？
巅峰不起步，错，起步抱不住，错 ，bug 卡脚步，错，队友靠不住，错。你个大头鬼呀，辉哥！今天跟你俩巅峰，真是把我坑惨了。嘿嘿，月儿，我就是手感不好而已，再来一把，保证不坑你。我可不信你了，辉哥。还是去找咱们的疯狂大小镖头去当巅峰比较靠谱。哎，不是月儿，你别抛弃我呀！我好难过。怎么了，小镖头？难道是谁欺负你了吗？告诉我，咱可是保镖队，替你扬眉吐气还是没问题的。去你丫的！咱们还是问问小镖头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吧？我终于知道了我的身世，原来我上辈子是个皮蛋，所以来到蛋仔岛就变成了小黑蛋。我勒个刀！那照你这么说，那我上辈子肯定是个鸡蛋呀！瞧瞧我的颜色，那不是跟鸡蛋黄一个色儿吗？我说小伙伴们，你们的蛋仔是什么颜色呀？可以打在评论区告诉辉哥。瞧好吧。好家伙，你们男孩子整天纠结这么无聊的问题吗？真是气死我啦！别生气呀，玉儿姐姐，辉哥不是说他上辈子是个鸡蛋吗？那你正好可以带他去体验一下上辈子的感觉。等一下，你不会要坑我吧？我可不去啊！拿来吧你！想跑？玩都没有，还是跟我走一趟吧。不是月儿，你到底要对我干什么？杀！我没眼花吧？咱这是变成了一只鲲啊，不是一只鸡吗？嘿嘿，辉哥，你不是说你上辈子是鸡蛋吗？变成一只鸡也很正常。完了，我看月儿真想吃炒鸡呀！我说兄弟们，你们要是不想吃炒鸡的话，可千万不能给视频点赞呀！臭不要脸！看我上马桶！好家伙，怎么月儿还搁这拉上了？你懂什么，辉哥？我这叫骆驼祥子好吗？赶紧的，把里面的虫子都吃了。乖乖，这也太重口了，但是为了过关，不吃也得吃。OK， 终于可以过关。啊，我怎么动不了？别动，让我开个飞机。啊，这明明是飞机呀！得，我变成下蛋公鸡中的战斗机了。哦耶！快跟我来！咱就说有没有正常一点的关卡？这关就很正常，把你抱起来，然后下蛋。得，前面刚说完公鸡下蛋，没想到我还真能下蛋。我说兄弟们，你们见过会下蛋的公鸡吗？看看我的下蛋速度，火土的机关枪，你们就说牛不牛吧？牛逼！ OK， 让玉儿抱着咱们过关，然后把玉儿也变成鸡蛋。我说辉哥，你可得轻点儿，我可不想把蛋壳碎了。放心吧，你就让我踩着就能过关。那辉哥你就上去吧。等一下，这是要把我烤了吗？我操，真变成烤鸡了！你们看，烤鸡还会动。别说哈，这烤鸡闻起来真香，我自己都想吃了自己。快上去！你要干嘛？你都成烤鸡了，当然是要切鸡腿呀！哎，别！完了，我的鸡腿都被切下来了。哈哈，你们看，一只烤鸡还能抱着自己的鸡腿跑呢。我错了，玉儿，你就放过我吧。好说，咱们就默契的闯过这关。那还不简单吗？3、2、1，走你！哎，你们看，完全没问题的好吧？毕竟我和玉儿是最默契的蛋搭子。来，让我这只烤鸡也骑上飞机飞一圈。哎呦啊，这感觉也太奇妙了吧！不行，我也得让小别头来体验一下。我怎么感觉不对劲？算了，还是赶紧跑吧。